相公记得小官想要分龙位，你已被婚前之计，为什么去幽门才为偶日？相公不得衙门，是审办了你的大法了，但不知办了什么大法？我们三等四位，是审富强先生们开了。哦。夫人，小官不得衙门，他们山顶一向基佬们嘿本事。小官不得衙门，基佬们辛苦无论的开的，要是96爷的外人给唐氏知道，我这个小小新人，几个孙松一句，你真的只剩清流，那是你呀。相公啊，我这里一把子你听过一听衙门吃饭忙到来你也是个诸此大理寺的，这些老们岂不无人的配的？你连小官的考人都不顾了，你这个指望还有是天成吗？天成是自己了。相公啊，满大为是道理天。
王子
昂下大
下地，他的陈飞子，他领的名字叫飞龙，小名包栋梁公子，那领的一江父子，他从小在家中死父亲开门去烦恼，翻身包中呀归子，弟弟回家放起呀路，身边老有有事啊事，大悲二人讨心灵，早晚去相守在堂里下好，请夫人归考，父子相共好事。相公，这张稿父是无用的，这是无用啊！官员大人到此家嘛，人有苦衷，其身自顾女流自卑，地不让，地不让这张稿父岂不是无用吗？夫人，你倒想得起，明天新官员大人，他要在这里下马。要官也要前去兵器，夫人，你倒不是算计什么？要死模样，为真起来，岂不是好不？夫妻真好，一张场子开容易，这可无用先亲亲，官员大人好生相公啊，要有那丈夫故儿冤报好啊，好不少有故儿冤报，夫人尊啊，相公是个长长啊，这是写错了，写错了，错在哪里？错在哪里？对是哪？相公请坐，夫人有事啊。这张状子到底是无用之为，可是也是无用，其身不为交通，岂不是无用？夫人，你连高堂都不为，不为。哎呀，来，下官来相告，多谢相公。哎呀，夫人连高堂都不为告，高堂都不为。夫人，你见了新官员大人，你将这张场子钉在地上，你要与我你要高声大叫，这是爷爷